瞄准乌克兰的飞弹，一枚接着一枚划破天空。俄罗斯趁着2022跨年前夕发射上百枚巡弋飞弹，企图用大规模空袭逼迫乌克兰放弃失土。针对乌克兰提出十项和平计划，包括要求撤军、恢复领土完整、归还2014年并吞的克里米亚，甚至设战争法庭等等，俄罗斯直接以飞弹回敬表明立场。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警告，跨年夜当晚恐怕将迎来更大规模炮弹洗礼，呼吁全国要做好准备。在乌克兰这边，他不太可能接受土地换和平。土地换和平是当初巴勒斯坦跟以色列的这样子的一个方案得到联合国的支持，可是你想想看，巴勒斯坦跟以色列也是数十年来，而到现在其实都没有办法解决。对普丁来讲，他没有办法接受，如果他接受，他没有办法跟人民解释，俄国死了这么多人，花了这么多钱，又被世界这么多的国家制裁，结果竟然是一无所获，那普丁的统治的基础马上就不复存在，他很可能就要被推翻了。掌声欢呼声不绝于耳，各国外交官和政府官员速度起立鼓掌，致上最大敬意。泽伦斯基在国会的年终演说中强调，乌克兰正在为守护欧洲奋战不懈，他并再度向欧盟喊话，表示加入欧盟的讨论此刻是最佳时机。Україна стала одним із глобальних лідерів. Наші національні кольори це міжнародний символ сьогодні сміливості і незламності всього світу. The President of Ukraine. 泽伦斯基走访美国华府，不仅拿到450亿美元粮草和武器，战争英雄的形象也让他获选为《时代》杂志《金融时报》年度人物，更让乌克兰成为《经济学人》笔下的年度风云国家。然而，再怎么荣耀加身，仍解不开谈判僵局。这场冲突还看不到停损点。这个可能在当前的这种核子贺主之下，就等于是把这个战争变成一种局限、有限战争，那就是在乌东、乌南，或者是在乌克兰的境内。那可能开春之后，它会扩散到一点到俄罗斯的这个境内。那如果能够持续只是一个有限战争的话，那它只是持续的僵局。可是如果不能守住这个有限战争，那它就可能一触即发，变成大规模的这种战争，甚至可能爆发更严重的核战争也不一定。最怕俄乌战争失控，美国前国务卿季辛吉警告，双方最好趁冬天和谈，降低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的风险。英国经济学人旗下市调机构所做的最新民调显示，48%的美国人同意实质支持乌克兰，但另外有31%的人认为不该继续军援，更有25%的民众表态连武器都不该给。西方民意可能出现的战争疲劳，为这场打不完的战役埋下变数。假如美国拖下去，对他没有办法产生任何决定性的结果，甚至让他能够停战的话，我觉得这对于拜登的政府，假如想寻求连任，确实是一项威胁。而且共和党在其中选举掌握了国会之后，也对于乌克兰战事也有很多的意见。美国来讲，他觉得这个战争拖下去，就让这个俄国这个强大的这个国家慢慢就越来越衰落，越来越衰落。我们美国没有死一个人，再花一些钱就可以让俄国变成二流甚至三流的国家，他觉得何乐而不为呢？所以真正的力量是欧洲的这些国家。俄乌战争即将届满一年，专家研判进入2023年，冲突没这么快收尾，最怕擦枪走火，波及其他北约成员国，导致冲突升级，为全球政治局势埋下未爆弹。TVBS 新闻罗世鹏、戴元丽台北报道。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